你老实交代，昨天晚上一晚上没回来，你跑哪儿去了？我手痒，我忍住跟他们出去玩了会儿。跟谁？我闺蜜。哎，输了还是赢了？输了。你个败家娘们，哎，一点也不顾家。输多少？你放心，老公，我出去的时候没带钱。你把我当傻子了啊？没带钱的你输了啥呀？啊，你输了啥？你说。那个，我把你输给俺闺蜜三天。啥？你把我输给他三天？哎呀，我了个娘哎！哎呀，我咋遇见你这个傻娘们儿？一点都不顾家，哎，愁死人了。老公，你干啥去啊？干啥去啊？我给你还账去，咱不能欠人家的账。哎呦我的妈！